全国大罢免，台南不缺席。立委林俊宪率领共党3名立委以及10多位跨党派议员，发出响亮的口号，展现团结的气势。第一批被罢免的国民党立委有24位进入最后阶段，后个月26号特别投票。虽然台南属于非罢地区，不过将投入台南的资源，全力协助全国的罢免团体，提供了火力、物力、人力全方位全力的一个支持。我们在7月26号的投票一定要大成功。大罢免大成功。林俊宪表示，伊是民进党内上早挺大罢免拿委的立委之一，一路以来拢伫咧台南协助收集外关区罢免拿委连署书，即马将准备甲台南的民主之力造福全国。我想，民进党第3阶段如果没有全部跟公民力量做最大的团结，未来的国会真的会让蓝白两党胡作非为。黄建豪那时候为什么拿椅子要砸我？彭孟凯为什么把我推下台？这笔账也要算一下。台南队会北伐。也会东征啊！身兼民进党台南市东部主委的立委郭国文及立委林义金，嘛拢有想要对付的目标，同时嘛替台南的预算争一口气，因此站出来呼吁全国乡亲罢免无4人的立委。台南新闻所采访报道。